理之力三段。我是谁？我在哪儿？我要干什么？鸽仔，你不是说要眯一会儿吗？没事吧？你是李华？喂，我们好歹做了2年半的童装，不至于看我一眼就想吐吧？我几个身的功夫就穿了。这个非凡神秘的世界名为蓝星，不光存在传说中的神明，平行世界里赫赫有名的学者，全都成了以凡人之躯比肩神明的大魔导师。比如天柱魔法创始人，支配统一的第一场蓝星力学之父奥萨克牛顿。再比如磁暴魔法的开拓者，对照神王宙斯的雷霆，与奠定了电气魔法时代的基础，被敬仰为电学之父的迈克尔·普拉蒂。所以蓝星的发展离不开魔法，蒸汽动力依赖魔法，电力依赖魔法，就连互联网依赖的也是魔法。然而100年前，神灵和魔导师于一夜之间全部消失，有关魔法的书籍资料跟着焚毁，保留下来的残本存疑。当普通人反应过来时，历史的断层已经难以修复，辉煌的魔法时代已属于还好，人们找回了真理，由隐没神灵与末法魔导所创造，辉煌魔法时代的最后馈赠。李华，嘿，爸爸在，答应我。好，我答应你。以后你要给外国友人写信，麻烦自己写。去你丫的！英语试卷又不是我出的。考生刘星，觉醒真理。没伞的孩子必须努力奔跑，作者不详。这个真理也太奇葩了吧！刘星啊，刘星，都叫你平时少看点毒鸡汤，偏不听。笑屁笑！起码我觉醒了真理，而且我理智力5段的资质，可是已经测试的500人里最高的。这个刘星之前被留学生欺负，我和李华帮他出头，结果他居然倒打一耙，后来还成为了留学生的舔狗。考生苏武，理智力9段，资质上等，觉醒真理，万有引力论。觉醒了苹果天尊的真理。我们学校将出现一个操纵引力的力学之父了。高兴的太早。我叔叔说，觉醒真理是一回事，真理多少度又是另一回事。很嚣张啊！那必须啊！我要是觉醒了牛顿的真理，比他嚣张10000倍。今天和老奶奶共煮粥，明天我不吃牛肉。防盗网，资质5，下一个。游泳池，资质5，下一个。觉醒真理的概率在2%左右。高3年级1000多人，至少会有20人。整个中州，那就是3000万。放眼世界，那就是1.4亿。下一个，安东尼尼。理智力3段，资质下等。小柯，你怎么看？要不要赌一把？行啊，输的人放学请吃 MG。我赌那黑娃的真理是如何向别人推销自己。你这笑话也太地狱了吧！我赌是《爸爸去哪儿》。我操，那是你歹毒！你好，我是刘学生，请把我的资质提到最高。把手放上第2个石雕。这样不行，你的态度是会破坏种族和谐的。我正在感到自己被歧视。把手放上去。那普通人看不见的能量，就是魔能粒子以太吗？由大魔导师亚里士多德定义的水、火、气、地外的第5大基本元素。考生安东尼尼，觉醒真理，棉花帝国。下一位，李华。都没猜中。柯仔，等爸爸的好消息。怎么跟你爹说话的？没大没小。李华，理智力7段，上等资质。觉醒真理极厉害、实用的无限制格斗术，作者不详。这功法，难道是来自那个被地星网友评论说门派心法是刑法，建国以来唯一有击杀记录的门派吗？哎呀，真理不得劲儿啊，考不好得回家继承家业了。看来平时看皇叔吃独食，
是真的会遭报应的。下一个，周柯。资质分9段，段数越高，对解读真理、吸收以太都有增益。下午好，老师。好，这还是第一个知道跟我打招呼的学生。待会儿我应该是先填满资质，然后来个双生真理，下一集就变成复活吧，我的爱书。开始吧。你在干嘛？猥亵一个石雕？啊，我稍微有点洁癖，对很多人碰过的地方比较抗拒。理智力1段，资质下等，不失望吗？失望啊，太失望了，居然没人嘲讽我，这让我以后如何打脸，如何一飞冲天？没有爽点，观众如何买账啊？啊，真的好失望。这孩子脑筋不正常吧？来第2个石雕，觉醒属于你的真理吧。考生周柯，觉醒真理，狼来了。作者伊索。如果是整一本伊索寓言就好了，但只是其中的一个短篇小故事，成长上限就被固定住了。现在告诉我，真理的具体能力是什么？有罪！你有罪！有罪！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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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罪！有罪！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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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罪！第2个真理，你有罪！你有罪！我只是随口一说，倒真成双生真理了。希望我晚年能够安详。同学，哦，不好意思，我在想今天晚饭吃什么？你觉得咸豆腐脑好吃，还是甜豆腐脑好吃？别废话，你翻看那本书就可以看到真理的能力，然后复述给我。狼来了的故事谁没听过？警示人们要诚实守信，尊重他人吗？啊，我操！很久很久以前，有一个羊村，里面居住一位牧羊人，他因经常欺骗、愚弄他人而被逐出青青草原。那日，又聋又瞎又哑、双腿残疾的可怜牧羊人，听着羊群的嘲笑，凝视羊村大门良久，临走前恨出铮铮冷语：“30年河东，30年河西，莫欺少年穷。”又怎么了？没事，我打开的方式有点不对。我穿越前被拒稿的童话故事，成了穿越后的真理，不会这么巧吧？制造怪物幻影，这倒与正版的狼来了有了些许关联。我的真理能力应该是召唤一匹狼。为什么是应该啊？真理的能力和具体的施法公式不是都写在书上吗？书上写的是一匹狼，但我个人感觉是7匹狼。你可以走了。你的好朋友是废物，下等资质，擦鞋都不配。别吵了，别吵了，大家都一样了。哼，怎么还把人赶走了呢？我还没喷够呢。觉醒仪式结束，可以回家了。微小或伟大，大小在于观察。哇，这就是真理的能力吗？这就是真理的能力啊！大自然的奥秘，列文虎克的著作描绘的是他在显微镜下发现的奇妙世界，所以这部真理的能力是把物体变小。穿越者都是天煞孤星的潜规则，到底是谁定的？还好，这套公寓是我父母死前全款买的，我只需要在快餐店打工，加上奖学金，就能勉强凑够生活费了。想我堂堂童话开膛手周柯，写出过女皇的新衣和黑狗血公主和7个小僵尸等无人问津的黑身残惊世童话，正面临灵感枯竭之时，居然咻的一下就穿了。唉，这个世界有着魔法体系，魔导师作为一种职业又满大街都是，倒不失为一个个有趣的灵感，挺好的，躺着挺好的。让我看看蓝星的快餐娱乐发展到什么地步。
遥遥领先，纯爱战神应声倒地。好玩好玩。话说回来，我什么时候开的灯？欢迎来到鬼金阳之门。这看起来像是在一个宾馆里，怎么瞄一眼厕所就把我绑架了？要是我跟他抢吃的，我都不敢想会做出些什么来。除了我之外，其他人。这位女士也太没公德心了，这都几分钟了。我猜房间的主人肯定不喜欢这个。是不是人都好，反正不能跟这家伙对手。这是在暗示我马吕滚出去啊！喂，你好，莫西莫西，萨瓦迪卡，有人吗？没想到这种地方也能碰见你，真是阴魂不散啊！鸽子，这么巧，你该不会是尾随我吧？我都要被吓死了！其他人差不多也该出来了吧？鬼门关，我们到鬼门关了。鬼门关是什么意思？你知道这里是哪里吗？哈哈哈，你们没听吗？欢迎来到鬼金阳之门，我们到门里面了。所谓的门，就是在神灵和末法魔导消失后，突然遍布全球的异象，连接着异类时空，蛰伏着无数名为门兽的妖魔精怪。而大部分魔导师的工作，就是镇压门兽，以免他们闯入现实世界，危祸人类。我还以为门兽是类似网游里的魔兽，原来恶灵也算吗？不同的门，里面的情况也不一样。我们现在所处的鬼金阳之门，是28宿中的南方第2宿，主惊吓多凶。这种门很难用蛮力硬闯，因为绝大部分物理攻击都对恶灵无效。所以只能智取。你们为什么都看着我？别碍事，滚开！太阳下山后，第一次进入门中的新手，居然这么镇定，难不成是觉醒稀世真理的天才？坏了，发现什么了吗？我好像忘记晾衣服了。看走眼了，这小子只是脑袋不太正常而已。我们先去那间死人房看看吧，必须找到活下去的方法，哪怕是牺牲掉其他人。赞成。穿着我们学校的校服，好惨啊！死亡过程快到来不及挣扎，一旦被抓住，几乎是必死无疑。这个门没有反锁的功能，无论是谁都能打开。应该是违反了入户须知第4条。宾馆附近治安不太好，晚上千万要锁好门。如果我们晚上不锁门，按门铃的恶灵就会找上我们。有道理。哦，怪不得门铃鬼一拉门就开了，这哥们也太倒霉了，分配到一个必死的房间。不可能是没有锁门的原因。鬼金阳之门需以智慧破除，不可能只因为运气不好，连暴露愚蠢的机会都没有就死了。究竟是违反了哪条规则呢？真是写童话的好灵感啊！真变态！哎，这是什么？4，每天醒来要做的第一件事是什么？啊，刷牙洗脸。关闹钟？补作业？不对，这太阳不对劲。我们进入1号房间最多2个小时，怎么可能直接从清晨来到日落？是这里的时间流速不对劲。在我们出来的时候，大家房门就已经被关上了，估计用不了20分钟，我们就会迎来美丽的夜晚。门被关上了，被关上了。出来吧，我的真理编程，入门到入魂。那个，我比较胆小，请问可不可以？
西格玛男人永远不掉入女人的陷阱。他做的没错，与其聚集在一个房间，不如分散开，避免被一网打尽。有趣，男的黑客，女的撬锁，魔导师的手段太有趣了。我叫令狐诗雨，都报一下名字，写几份遗言，互相传递吧。活下来的人就找魔道协会报警，帮其他人转告家人。我是李华，要是我没能活着出去，你们就说我是舍小我成大义，英勇牺牲的。记住，要把我的形象描绘的伟光正。伟光正还差不多。我叫陈敏群，广城戏剧学院表演系大2学生。大学生？是的，诗雨妹妹，我们女孩子天生弱势，一个人很危险的。我可以过来跟你一起住吗？我说过了，分散开来，大家都更安全。我是路易斯，姓陆，名易斯。这名字还挺洋气啊。本人姓周名科，你们可以称呼我为周先生。为什么？难道说你是个有名的学者？可你看起来就是个普通的高中生啊。不，这是一种保险手段。假如说我是某部动漫主角的话，那么周先生这个称呼会比周科多水一点时长。希望导演看在这份情谊上，会对我手下留情。我还可以叫达拉崩巴班德贝迪补多比鲁翁，这样或许会宽容很多。又或者叫……停！别在意，女侠，客仔1个月总有几天是这样的，习惯就好。这都什么跟什么啊！太阳快下山了，你们快想办法回房间吧。哎呀呀，这门咱是一定要开的吗？没门的房间，跟写着欢迎光临的公共厕所有多大差别？哈哈，问题不大，用房间里的大衣柜堵住门也一样酷。哼，有没有身娇体柔的小美人儿愿意跟我同住一屋呢？我很酷很强壮啊，可以保护你们的哦。天底下的男人果然都是一个德行，竟是些被下半身支配的动物。好呀好呀，我的人身安全就交托陆大哥了。两位小美人儿，要不要在哥哥酷毙的肱二头肌上放松放松啊？不好意思啊，我没兴趣。门铃鬼想要我脑花，这位图谋我菊花，哪个我都不想给。我也不想。哎，这样啊，真可惜啊。你们要努力让自己很酷的活下去哦。这群人就没有一个正常的。客仔，要不要一起住啊？婆俩的真理都对门铃鬼无效，分开存活的概率更大。真的好奇怪，你们出门前都不先找找钥匙的吗？诸位，早上见。2个小时的白昼，跟我爱看的漫剧一样短小无力啊。这家伙进来了，什么时候？怎么办到的？糟糕，这样下去，我100%会进入死亡结局。来了，追我呀！来！这么快，我的幻影就被撕碎了。幸亏我反应快，不然就真栽你手里了。消耗极少量以太，制造出曾经见过的怪物的幻影，以假乱真，恐吓他人。每24小时限使用2次。可惜有次数限制，也不知道对方会不会上2遍当。不讲卫生的混蛋，小心我宰了你哦！居然没水，不太妙啊！不吃饭还能活3个星期，不喝水3到7天都够呛。如果房间里没有水和零食，那明天就把1号房间的倒霉蛋拖回来。现在可不是挑食的时候。目前来看，就这么几条。果然，这篇童话还没完结，只是断更了。这本真理本来就是我写的，我能复更也很正常。
如果把它写完，真理的能力会不会也发生变化？现在的能力，连做一个漫剧主角都远远不配。怎么会？怎么会是6行？不可能，难道是？又酸又疼。怎么，和女鬼大战300回合了？去你丫的！还不是那个陈敏群，说4号房门栓坏了，一进我房间就钻被子里，害得我只能睡硬凳子。好，3垒还是本垒？屁！我睡的是凳子，别把我跟你这种毫无底线的人渣混为一谈。我可是很有绅士风度的。与1号房的人一样的死法。那门铃鬼喜欢摘人脑袋，我们晚上倒立过来睡觉，是不是就不会出事了？按照1天死1人的频率，等到第5次日落，就应该只剩2个人了。大家听我说，我们之中可能有内鬼。他怎么知道的？难道是能够读心的真理？小美人儿，你怎么知道的？四眼兄不是被拔掉脑袋，而是被这扇门给卡死的。说明什么？门铃鬼怕我们死腻了，特意变着花样给我们换死法。说明是有一个值得信任的人，昨晚试图骗他外出，四眼兄把头伸出门外，然后就……内鬼在外面安全的走动，如果骗门内的人说在门里才会死，门内的人大概率会上当。哼，你们的意思是内鬼不受门铃鬼的攻击，或者知晓躲避恶灵的规则？那可真是一点都不酷。这是我在5号房找到的租客名单，只有6行，而包括已死的2人在内，我们有7个人。那么多出来的一个人是谁？大家的心情一定很复杂，但我们没那么多时间了，先搜查一遍2号房间吧。周科，你就站在这里看着，防止有人偷偷把线索藏起来。我靠！谁家好人把有线电话摆床头柜里呀？我们可以打给房东，入住须知第5条，遇到任何问题都可以咨询房东，房东的话绝对真实可信。让我先打，我家里人肯定很担心我。蠢货，打电话无所谓先后，正好整理一下思绪，想想待会儿要问房东什么问题。等等，不行，不能打这个电话。你应该直接喊出原因，不然按影视剧的经典桥段，你这样喊是阻止不了事件发生的。这不是太着急吗？事到如今，这个破电话打给房东才是收益最大化。房东号码是多少？是7142。小美人儿，为什么是7142啊？莫非你的真理是十小万物？很简单，第3条里写着12369，按顺序在电话号码盘连起来就是个7，258就是个1。给我们10分钟左右的时间也能明白，但这家伙见到数字才几秒。Hello， 我是鬼金阳公寓的房东，你有什么问题？哦，亲爱的房东先生，我很高兴能够听到您的声音，就像是闻到隔壁哈利夫人亲手做的樱桃派的甜味那般高兴。不是，你为什么要用那该死的翻译腔说话，还用得这么生硬？原来你不是外国人啊，你怎么不早说？就算我是外国人，你跟我说翻译腔好使吗？你应该直接说外语。那我们就直入正题吧，房东先生。宾馆一般都有免费的早餐吧？麻烦给我们准备一份，谢谢。就这？太好了，四眼兄，你不用再担心遗体被人吃掉了。可是，你不应该问我问题吗？刚才的谈话非常完美，完全没有问题。入住须知中存在第4条那样的假规则，贸然提问可能会引发有害结果，受到错误诱导走入死胡同。所以不该问房东任何问题，
而是让他去做实事，解决食物和饮水问题。逃离方法无可奉告。入住须知的真假？这貌似是电梯到站的声音。要是我在家点的外卖有这么快，估计我来到这里前能吃个7分吧。6份早餐，果然租客只有6个人。周科，你跟房东沟通的计策是正确的，但我希望你下次可以先发表意见，参与团队投票。我们是一个整体，只有坦诚合作，让内鬼无处遁形，才有可能逃出升天。令狐女侠说的对，我们要团结，团结就是力量，团结就是力量。看来大家都非常赞同我的观点。这样吧，在道别之前，我给大家讲一篇关于团结友爱的童话故事，增加彼此间的凝聚力。那么，书接上一回。我们什么时候听过上一回了？被赶出阳村的牧羊人怀恨在心，为报仇雪恨立下毒誓。如若3年之内攻不下阳村，那么他就再加3年。于是他刻苦钻研炼金知识，先后创造出3匹炼金狼。第一匹狼以他的心脏、肺脏、肾脏、肝脏、脾脏被挖空的代价，等价交换到了奇迹般的行动能力和堪比无敌的抗击打能力。因其全身毛发深灰，体型庞大，取名为灰大狼。灰大狼被派去进攻阳村，起初战事大好，将阳村杀了个措手不及。可在进入持久战后，阳村组建出羊来了大军，多番攻防交替后，灰大狼终究是双爪难敌多蹄，败下阵来。这个童话故事告诉我们的一个真理：团结就是力量。周科，今晚我可以跟你一起住吗？你好聪明呀，揭穿了有内鬼，又破解了电话号码，脑子灵光的男人最有安全感了。我跟你一起住有什么好处吗？比如说，你的真理是什么？有什么作用？我的真理是五行使者，邹衍的五行学说，水篇可以这样子。能喝吗？能喝，是纯净水。欢迎光临，随便坐吧。我是内鬼。哦，本来想敲闷棍的，他虽然看着柔弱，但以太强化了2年以上，动起手来，我还未必能赢。我醒来的时候，发现天花板上写着祭品即是钥匙，猩红为你开门，卢手求来回报，杀人者即是活命人。没错，就是说必须要在5天期限到来前杀死1名租客，才能获得活命的资格，顺利离开。这是我骗眼镜男出来，看着他被门铃鬼杀死后出现的。门铃鬼不过是个可以利用的杀人工具，真正危险的是我们本身。哦，原来是半个狼人杀呀！这位陈小姐不愧是戏剧学院的学生，演戏就是专业。所以你告诉我这些是想拉我下水？说的太恶毒了，你这个年纪怎么看上去那么阴暗？哼，有什么比高中生活更阴暗的人生阶段吗？永远写不完的试题，死气沉沉的早操，难吃又找不到肉的食堂，夏天开不了的空调，冬天不热的热水，有着校园5大不可思议，学生一辈子阳光不了。聪明的学弟是否愿意赏脸跟学姐坐同一艘船呢？学姐的耐心不多，劝你别说鬼话，浪费时间，不然别怪学姐小气。主神空间给的选项都是 yes or no， 就你给 yes or die 啊。那么你的选择是？这还用说吗？鞠躬尽瘁，死而后已啊，陈小姐。好，挺好。不过光说没用，你今晚必须杀1名租客来证明自己。好啊。小事一桩，有门铃鬼在，也不用亲自动手。你真的是高中生吗？不会是哪里逃出来的通缉犯吧？那怎么可能？凭我的本事，怎么可能会被通缉呢？我还没告诉你门铃鬼的规则呢。我知道。果然，只要没触犯规则，门铃鬼就不能拿我怎么样。
4. 宾馆附近治安不太好，晚上千万要锁好门。这里治安其实很好，只要别被假规则误导，不要接触门就好了。先去4号房看看。姓陈的心机婊果然早有准备，他说的规则大概率是真的。选项1，加入内鬼阵营，坑杀令狐诗雨或者路易斯。选项2，维持租客阵营，等天亮了揭发陈敏群，再一起想办法逃出去。那么我该怎么选呢？哎呀，早知道就不弄坏左廊的灯了。等他回来，我就直接操纵水弹隔门射击，明天再把内鬼的黑锅推给他。你在找我？你不是出去了吗？什么时候回来的？我在哪里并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我做了什么选择，以及我即将做出什么选择。哼，你想背叛我？你真以为我不敢杀你吗？怎么回事？你肯定很好奇我在外面干了什么吧？我撬坏了房间的门铃，现在不管他怎么按，门铃都不会响。怎么可能？门铃明明还在响。是你弄的，从一开始就打算杀掉我。你不是叫我去杀人吗？你又没指定杀谁。我不想死，我不想死！快来救我！我死了，你明天就会被当成内鬼，不会有好下场的。我也是迫于无奈，我也是无辜的。一醒来就看到天花板上写着不杀人就活不下去。你以为我想害人的吗？我只是想活着而已。我有什么错？难道我就该死吗？是不是搞错了什么？我并不认为你做错了什么，导致你陷入死地的唯一原因，只不过是我想这样做，仅此而已。你不是人，你是恶魔，你迟早会遭到报应的。我是主角，做一点损人利己的坏事也没什么大不了的，肯定会被原谅的吧？你有病！这里不是小说，根本没有什么狗屁主角。你又错了，每个人都是自己人生的主角。我给你讲个童话故事吧。灰大狼败后，牧羊人不甘，他又以自身左手为代价，制造出第二批炼金狼。这回，牧羊人给第二批狼加装了许多武器，用于弥补敌众我寡的劣势，诸如削铁如泥的武士刀，远攻制胜的手里剑，炙热焚源的吹火筒，破门的斧头，1寸长1寸强的长枪，切鱼的短刀等等。由于装备太多，难以随身携带，牧羊人将第二匹狼的左手臂破碎成了机关手武器，也能起到出奇制胜的效果。所以第二匹狼也就成了独臂的狼，故称只狼。牧羊人满怀信心地把只狼派去羊村，然而事不随人愿，只狼终究是败了。铁面无情的只狼被羊群迷了心智，倒戈相向，奉羊群为主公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要对所有人抱有最坏、最恶毒的猜忌，哪怕是最心为造物。嗨，你好。嗨，你好。干嘛都这么看着我？你不打算解释一下吗？我说他不小心用门夹到自己脑袋，你们信吗？为了大家的安全着想，你应该不介意我们采取一些强硬手段。对不起了，小美人儿，我会尽量不对你的脸蛋下手的。大家冷静一下，柯仔不是这样的人，他要杀人的话，肯定会一次性把我们全杀光，不可能会像现在这样给自己留后患的。解释起来太麻烦了，跟我来吧。总之，昨天晚上的情况
就是先如此如此，然后这般这般，最后那样那样。内鬼固然险恶，但玩死内鬼的人就显得更恐怖了。团结就是力量。这家伙神经病吧？车载牛屁！他对我摸头杀就行，我撩一下他裙子就不给，真是气都冷。我要开始打人拳了。神兽朱雀乃天之四灵之一，是代表炎帝南方七宿的南方之神。五行熟，驱邪避祟，只不过眼睛部位好像蒙着一层阴霾。这下你们总该相信我了吧？信，今天就是第5天了，我们接下来应该怎么做？肯定先吃早餐啊，不吃饱怎么有力气干活？哦，我最敬爱的房东先生，我很高兴能再次听见您的声音。我们上一次通话还是在上一次。怎么又是你？有话快说，有屁快放。那就按照惯例，先给我们各来一份温水慢烹的龙珠藏锦，一份迎着朝露采撷的宫廷白玉，和一份名厨亲手调制的金丝红霞白沙滩。知道了，一个水煮蛋，一盒牛奶，一个肉松火腿三明治。没什么事就挂电话吧，1毛钱的话费花在你身上，我都觉得心疼。啊，等等，房东先生，我想问你一个问题。天啊，我的上帝啊！你说要问我问题？你喜欢单数还是双数？我喜欢单数，但在某个单数之后，我更喜欢双数。好的，谢谢。今天是最后一天了，为了最后的殊死一搏，我们今晚干脆就先住一起。好，非常好。为了鼓舞士气，下面我来给大家讲个童话故事吧。我继续找线索。小美人儿，我去拿早餐。我要睡了。反正走廊没有危险，我们为什么不待在外面呢？逃走也方便些。让你待在令狐女侠这种女高中生的房间，你还不乐意上了？你们看，发生了什么？全部人靠近门，规则变化了。真正的绅士不能眼睁睁地看着美人受伤。门可以压制他。之前的假规则都是序号为双数的，而单数规则都是正确的。这和房东的回答吻合。但在第5天，也就是今天之后，规则就变化了。双数现在是真的规则，那就变成了走廊不能逗留。我们要贴着门，还有，真的没有灵异传说。这是字面意思，真正意思应该是让我们来消灭灵异传说，消灭之后就没有了。现在该怎么办？快向他指示，周克！在想。去楼梯口。好，小美人儿，快撕我的衣服！这种关头，你还惦记着我的贞操？你先按他说的做。出去了。要让巨人接近，巨人接近，巨人接仇，累积这只体态。怎么回事啊？撕个衣服，你跟磕了兴奋剂一样。我的真理是米开朗基罗雕琢的大卫，身上裸露的地方越多，我的身体素质就越酷。小美人，你们尽快，我的以太很快就会被消耗光的。
让我来试试看。我的真理是斯蒂芬·埃德温金的肖申克的救赎，可以让我破开任何形式上的束缚，包括开锁和砸墙。恐惧让你沦为囚犯，希望让你重获自由。抱歉，我的真理使用时会消耗掉自身的希望，内心陷入恐惧后就没法行动了。接下来就交给我们吧。这种时候谁还有空解谜啊？接下来靠你了。嘿嘿嘿，立刻也没有为暴露狂基佬的落败感到哀悼。立刻赶往战场的是无限格斗术疯狗拳第188代传人李华。第一招能跑别打，用不到。再跳到第二招遮煞公眼。呆女鬼，休得怪我，此乃正当防卫。3招清高。第一个是不变的数字。鬼金阳乃是南方第2宿，所以是2。已经改变的数字，存活人数由7变4。即将改变的数字，是说我们无论成功与否，留在这里的人数都会变成0。3分1秒，我真的分分钟死给你看！这到地上，看到女鬼掉跑了。这不会是女鬼的肾结石吧？小美人们，这是可以直接被魔导师吸收的以太结晶。魔晶石内以太含量越高，外边的角就越多。F 级魔晶石是3棱锥形状的，这种无角的酷，居然是 D 级的魔晶石，简直酷毙了！这枚 D 级魔晶石可足够让一名理智力1段在几天内飙升至逐星级魔导师的水准。正好4块，咱们1人1块。这也是掉落物，挺有趣的嘛。我们能活下来，你功劳最大，这件物品就归你了。我们就此分道扬镳，最好后半生永不再见。小美人们，日后我们一定有机会重续美好的姻缘，等我哟。我伤得好重，一定得漂亮的护士姐姐抱抱才能好。房间配置的优劣、设定内鬼、留下揭露内鬼的情报、电话的次数限制，都是想让我们萌生猜忌，无法达成协作，真是个恶趣味的游戏。既然是一场好戏，那肯定得坐在距离最近、视野最好的特等机关上。我说的对吗？想问我怎么发现你的？那里不是明写着吗？这是个文字游戏，大门敞开和消灭恶灵是2种不同的通关方式。然后我就想到了你。让我走？好啊，走之前你应该不介意我再讲一下童话故事吧？好歹是《狼来了》的末尾篇章了，没人听完的话，我会很遗憾的。牧羊人得知只狼倒戈后，心中恼怒，潜心苦练，以自身拥有的一切为代价，创造出了第3匹炼金狼。他参照白垩纪霸主的造型，命名为恐龙扛狼。恐龙扛狼的绝对力量令羊村十分畏惧，于是趁着恐龙扛狼尚未完成之际，羊群大军出征，誓要将威胁扼杀在摇篮之中。谁知恐龙扛狼是一个彻头彻尾的谎言，根本不存在什么毁天灭地的第3匹炼金狼。制造谎言就是为了引诱羊群出村，再联合假死的灰大狼与诈降的只狼覆灭羊群。这篇童话告诉我们，想要做笑到最后的人，心中要有无数个计划和阴谋。你擅长将我们拉入你的领域，强迫我们遵守你制定的规则，强迫我们参演由你导演的戏剧，这是否不太公平？想让我走，你得支付我演出的片酬。肯进他，芬利尔。上恶抵天，下恶盖地，在深渊般的咽喉之中，我窥见了你藏匿底下的贪婪。
你已经在鬼地两个人的话语无处真实，我的这鬼样穿越第一天就给我整这么一出好戏，看来今后的生活不会无聊喽。哎呦喂，疼死你爹了！救护车上好几个漂亮的护士小姐姐呢，要不要我给你也叫一辆？听到你没死，我就放心了。门内过去了5天5夜，现实才过去1天而已。诸神黄昏，恶。传说众神以战神提尔的手臂欺骗芬利尔，被锁链拘束，又将胜利之剑置入狼口，志气永远不能闭合。芬利尔嘴里的唾液不断滴落，滴落，最终汇聚成了一条剧毒之河。憎恨愈发深邃的芬利尔，更是在挣脱束缚之后归入了地狱。他的2个魔狼子嗣，则是分随了太阳和月亮，宣告诸神黄昏的降临。看起来我即兴写作的童话故事，似乎升华成了不得了的真理。让我详细看看你的能力。就那么简单？不会是诈骗吧？看着挺乖，居然还想试出罪与罚。费奥多尔·米哈伊洛维奇·陀思妥耶夫斯基被称为病态的天才、有毒的疯子、灵魂的裁决人，而在魔法盛行的旧时代，他被尊为、灭为、据为虚无君主。凭这么点疯狂就想摧毁，不要小看童话作家的心理承受能力了呀！你得到明月的认可，欢迎。不要加入我！啊，怎么回事？我感觉我现在可以一拳打穿一扇铁门。感情我变成废柴是你害的呀，难怪我身体素质会变强。剩下10点也全讲口虐好吗？原本准备接着干老本行，做一个童话作家了。现在嘛，1个星期后的魔导师考试，现在还剩6天。观众朋友们，今天我们迎来一个特大喜讯。今天傍晚，炎帝公会正式宣布成立，将由觉醒《山海经》祝融篇的祝言担任公会会长。相信在年少有为的祝言会长的率领下，炎帝公会会在未来成为全国首屈一指的顶尖公会。苍天呀，请赐予我奥本海默先生的核弹真理，让我把这个需要6点上学的残酷世界烧成灰吧！喂，精神病院吗？你们是不是有病人逃出来了？妈妈，那是什么？那是废物，宝宝，咱以后可不能学他。周科，你是哪位？我们高1、高2可是做了整整2年时间的同班同学，直到高3才分班。抱歉，大脑容量有限，我一般隔段时间就会清空一下无关紧要的信息。我是你以前的体育委员陶虹宁，我听说你觉醒了真理，是什么类型的呀？有什么能力？你千万别参加魔导师考试，听说我们班的苏武要怒你。为什么？我跟他无冤无仇的。我也不知道，不过她可是出身魔道世家的天之娇女，拿全省第1都绰绰有余，你好自为之吧。我先走了。天之娇女吗？有意思。这几天怎么一直联系不上你？是不是瞒着我在外面有别的爹了？再恶心我，就把你2个肾嘎出来做烧烤。唐红宁，他是魔导师。整个百越省2万学生觉醒真理，就只有不到3000人来参加，大部分都是家长顾及魔导师考试的风险而拒绝参加。看那，你这次一定要给我拿个好成绩。你学习那么差，如果连个考试都过不去，辛苦供你读书干什么？刘星，你千万要小心，别误伤同学，不要惹是生非。家里穷，赔不起医药费。我知道了，爸妈。你看什么看？你的脑子在魔导师考试里不管用，凭你的资质，还是早点滚回去背书做题吧。好啊，我回去读书，然后考进中京大学，毕业应聘魔道协会的文职工作，天天闲着没事就查你的魔导师证件。跟这种低级废材较什么劲？我们以后可是高贵的魔导师，跟他都不是一个阶级的人。也是，
这几天我一直在努力解读真理，现在已经快有理智力6段的水准。1级魔晶石真是好东西啊！短短几天就让我有了理智力7段的一台料，速度远超流星。这就是我们的考场吗？好期待！是训练的地方。最后一批考生到达考场，下面有请3位主考官讲解考试规则。首先，让我们热烈欢迎魔道协会百越省负责人金木主考官。第2位主考官是祥瑞工会的分会长柳稀疏，感谢祥瑞工会为本次考试提供的人力支持。祥瑞工会，相传50年前，中州曾被10几个小国的魔导师联合入侵，当时的祥瑞工会会长祥麒麟以一己之力独占千敌。那一夜，千来号精锐血溅沙场，无一生还，尽数葬落在国境线以外。没人知道那夜发生了什么，只知道黄金雨之役后，祥会长成为首位月印级的魔导师。忘了介绍了，魔导师从低到高一共分为硬货、烛心、焰环、火花、星辰、月印6个等级。好帅！他刚刚对我笑了耶，感觉我的小心脏被丘比特射了一箭。不知道他愿不愿意当零？这一届的考生很有激情吗？跟考试无关，激情都是冲着你这张小白脸来的。第3位主考官是来自炎帝工会的副会长祝旭升，感谢炎帝工会为本次考试提供的装备支持。炎帝工会是广城的新晋工会，最近在网上很火。来自神农工会的第4位主考官，由于事务繁忙无法亲临现场，让我们感谢神农工会为本次考试提供的医疗支持。时间差不多了，开始吧。这次的考试内容是闭月屋之门。闭月屋之门，西方第5秀，主团结守护，乃武斗之门，全凭武力取胜。下面进行武器挑选环节，并按学号随机分队，请在30分钟内完成。有任何问题可以跟场内的监考员报告。别抢，快点！考试什么的最喜欢了，最近铁价都升到每斤1.2块了。喂，你等等，5级之后要回收，不允许带出考场的。好吧，那我就少拿一点吧。我有2把飞刀，1把叫射，1把叫阿。希望不要把这家伙分到我的小队。看来我们很有缘呢，监考老师。咦，这么巧呀！你好，我老师，我是你小队的陶红宁。柯仔，我超想跟你一队的，但是却被分到跟苏武一队了。我也是，可惜啊，天命如此。对分队结果不满意的话，是可以申诉交换的。那个啥，保重。开玩笑，有大胆报，何必跟混子混？开玩笑，能单飞干什么混子？待会儿进到里面，不管发生什么事情，都要听到我的指令后再行动。无数神秘的怪物突然出现，袭击了这座城市。你们的任务就是守护城市的和平与安宁。我宣布，城市守卫战正式开始。这里是考核具体规则，请各位考生自行阅览。单纯比试杀怪效率吗？有点无聊啊。监考员老师，那些逃跑的人是谁？那是门设定的场景，每次通关都会重置，可以把他们当做游戏里的 NPC。没伞的孩子必须努力奔跑。他这真理还挺好玩。莲花帝国，嘿，精彩，精彩啊！你当你是主考官呢？快去杀怪得分！好的，老师。好快的速度！老婆婆，你快走，我来保护你。太慢了。
这么大方，果然可以靠守护市民来得分。那我是不是可以故意引怪人过来袭击阿婆，再用保护行为来刷分？怎么有个人突然飙到第1名去了？103分，作弊了吧？第2名的苏武才13分。这才过去不到5分钟，难道他能3秒钟杀一个怪人？居然这么快就察觉到了隐藏的得分规则。我记得往年最快的一届也是在10分钟之后才发现的。其他考生很快就会知晓新的得分规则，他目前的优势将荡然无存。难怪他不着急，魔道学院会在全省前50中选拔学生。百越省一共3个考场，考试结束前，他能让自己留在前20名吗？动作太明显了。一支蜜罐，居然还有远程兵种，有趣有趣。那就不躲了吧。你刚刚不是射得挺开心的吗？现在才想逃，太晚了。考试什么的真累人啊！加了109分，看来守卫市民增加的积分是按次数，而不是按个数来算的。救命！那抓再多市民也没有用处，看管起来还费劲，干脆放走几个吧。以太量没变，力量、敏捷、耐力都增强了。连刷点小怪的奖励都要剥削，你到底是不是我的真理啊？第1波怪人工程已结束，请卫士们回到安全区休整。苏武确实厉害，但那个周柯到底什么鬼？有谁见过他杀怪了？我听说他背景很大，是某某工会高层的私生子。我怎么听说他是叉杀财团董事的独生子保送生？你们都错了，他其实是神农工会美女主考官包养的小白脸儿，为了避嫌，主考官才故意缺席了。我的脸也未尝不白。你们看，他一点战斗后的疲劳都没有，100%作弊了。第1轮就有155人被淘汰了呀！看什么呢？就是想问问吴老师，这个积分商店是怎么回事啊？第1波商品还有价格都是固定的，买完其中一个后就会全部刷新。所以我必须在其中选一个。我们试验过，惊喜盒子里没有惊喜，倾国倾城只能让市民跟你多说几句话，所以我们建议选卫士怒火就对了，关键时刻可是能保命的。原来如此，那我选择倾国倾城，只有这个技能才配得上我逆天的颜值。这个考生绝对是有什么大病。真贵啊，肩伤吧。接下来是10个小时的持久战，这个绷带估计用得上。犬之王可是闭月巫之门的首领，诛心武断的实力，应该不会有考生这么大胆，敢把承载自身前途的1000积分丢进这里面来吧？周柯的积分怎么一下子少了这么多？我就说他作弊了，现在肯定是被扣掉了。你以为1000积分那么容易拿的吗？等其他考生知道隐藏规则，你就再没有优势了。没有优势，那就创造优势。灭掉怪人首领，终结侵略的人，是不是会获得最大的战功？无败，你又来害人了。小海，你负责的考生应该不在这边吧？你最好小心点儿，吴队长平生最爱给出错误的建议，然后诱导你们这群天真可爱的考生去送死。小海，怎么被我戳破后就恼羞成怒了？总有一天我会让你付出代价的。小海，是我对不起你，是我杀了你弟弟。第2波攻城战。我真是个天才！
放开我的宝宝！你放开！无情戏，秒谢，两鹤之刑。谢谢。是排名第2的唐红宁。看那边，第1名的苏无也来了。抱歉了，各位同学，积分由我收下。哎，又是这样，差距大到让人生不起追逐的念头。听说苏武在到处游走，不知道是不是在找周柯。摄影师，主屏幕切换到考生周柯。好的，金木主考官。有声与无声，有色与无色，技术与艺术，舍弃与留存。到现在才100多人突破100分，这届考生不太行啊！偷奸耍滑，白白断送了优势。您好像特别在意他。实不相瞒，前阵子魔道协会抓到了一名从天竺非法入境的苦修院僧侣，得知1周前百越上出现了地级危险度的鬼金阳之门。地级？那至少需要燕环级的魔导师出手。不，那人不过才银货10段而已。据他交代，他们能幸存，全仰仗一位刚刚觉醒的中学生。你是说周柯？第4波怪人工程结束。啊！茉莉，那个人渣到底躲哪里去了？我一定要找到他，然后给他一个刻骨铭心的教训。遵命，大小姐。我继续找。平日里再杰出的男生，大小姐都对他们爱答不理，这次为何偏偏对这个周柯这么感兴趣？难道说……不会吧？太感谢你了，周先生。如果不是你，我肯定凶多吉少。怎么会呢？最多变成怪人们的排泄物，回归大自然而已。有你的安慰，我好受多了。丈夫离世后，我已经很久没有受到过男人的关心了。哦，那真是巧了。我正想和你建立更加亲密的关系。让你攻略门，没让你攻略门里的寡妇；让你杀怪，没让你杀死深闺女人的寂寞。哎，我听说你有个芳龄18的女儿，我想见见她。我们真是心有灵犀。小星星，出来吧。妈妈来了。大兴安岭班气候温和的小星星小姐，请坐。讨厌厌，第1次见面就夸人家，人家会不好意思的了。妈妈，我想要单独跟周先生谈谈心。好，有了爱人，忘了娘。其实我不是他的女儿，我的特殊能力是可以混淆普通人对我的认知。所以你潜伏在人类世界是想干嘛？我只是想要保护自己。这座城市存在着一个非常恐怖的怪人，他只想着猎杀其他生命，夺取他们优秀的基因。即便犬之王牺牲了绝大部分力量，也仅仅是将他打回软菜，后就被他除掉了。我非常怕他卷土重来，才伪装成人类躲到这里。虫之王就在这座城市的地底。这是什么剧情？为什么历年来从未听说过？这扇 F 级的闭月屋之门，通关34次，从未有过任何与神秘生物相关的信息。应该就是个小插曲吧。你哥，不，安哥，我们违反考试规则真的没问题吗？有我在呢，能出什么问题？只要乖乖听话，保准你们有个好成绩。卖力一点的话，挺进前20也不是难事。选惊喜盒子的那5个出来。来者何人？取你狗命的人。这是碳级生物该有的肉体硬度。诡异的人类，液态量如此孱弱，
却能躲过我的必杀一击。出神黄昏，空影灵药。这把灵药乃是分裂而质量5手身世后铸造而成的，区区一剑，你也没多厉害嘛。按照推算，那我已经赢了呀。狡猾的人类小子，怎样？我才伤了你一下，就那么多，玩不起啊！这东西根本杀不完。荧惑7段的以太亮扛不住围攻，必须先解决本尊。这些家伙追踪的是血液。威严道，算算时间，应该差不多了。你有什么遗言吗？遗言？你连看清局势的能耐都没有吗？荒漠的小子！犬类的心脏位于胸腔纵隔内，第3至第6肋骨之间，而且对于绝大部分生物来说，心脏是要害。你是说接下来你要贯穿我的心脏？不，我习惯于做完事情之后再把它拿出来分享。勾引我，灵药。怎么可能？为什么？我的武器可以在任意实体上刻出门框，当第4道门框封闭时，即可在对应位置敞开一扇门。卑鄙的人类，你别开心的太早。本来虫之王哪怕重生也会被饿死，但有人类闯入地下，即将成为他的食粮。他一旦有了捕食的力气，很快就能回到犬史上。你已消灭一个怪人统领，犬之王获得积分10000分。奇怪，不是说杀死怪人统领后就会结束城市守卫战吗？等等，你消灭一个怪人统领，这是城市地下管道的排布图，碧月无之门的通关奖励是我的了。该死！一下来电力设备就开始逐渐失灵，这已经是最后一个照明工具了。交监考，我们快到地图标注的地方了。呵呵，很好。待会儿统领级怪人出现，我会挡在最前面，你们必须不惜一切代价的攻击。只要是参与击杀，就会分配到积分，造成的伤害越高，获得的积分就越高。能不能进前20，就看你们自己了。放心吧，交监考。什么东西？那个二货！冤枉什么单挑犬之王？他一直这么勇敢的吗？无监考，周科不需要救助了，而且现在发生了更加紧急的事态，请注意你的脚下。周科不会已经……以太波动正在接近，诛心7段，等等，还在变强，诛心8段，是谁？人类好吃，魔导士好吃，吾乃虫之王，是统领怪人，君临世界的唯一的王。这鬼东西是真的该死啊！一合，无眼出群。莲花帝国，怎么会？不愧是半部眼光，你的真理我也很喜欢。没伞的孩子必须努力奔跑。一发摆头。队伍奔跑的姿势，我好像在某位考生身上见过，是错觉吗？罪恶等级应该得通关门才会结算，单论身体素质，我应该逐进6段了。但以太亮才荧惑7段，严重偏科啊！这是。虚无君主驼先生将世间罪恶分为口虐、奸奇、纳垢、欲孽4种。口虐就是世间的纷争不可避免，纷争会引发流血，流血会引发憎恨，从此纷争不断，杀戮不绝。这本大作真是谁看谁颠。你们是从哪儿发现他的？那边的井盖旁，看起来好像是从下水道爬上来的。如果不想像龙套一样死去，就快点回安全区里吧。
出现伤亡，但监考员没有余力处理，事情已经极其严重了。要是虫之王被其他考生猎杀，那我的排名就会被反超，这与计划不符。累死个人，为什么就不能让我赶紧休息啊？紧急通知，请注意，考试暂停，所有考生尽快回到安全区。重复一遍，考试暂停。你和你的真理都很强，不过很快就都是我的了。痴心妄想！只要我能力千奇百怪，这体力就跟深不见底一样，这样下去我必败无疑。健康，我们来帮你了！你们来的，来的正好。不好，你们快逃！你们快走，回安全区！真是浪费！只要怪人工程没结束，不断有人类来到这里的。你看，是又来了一个嘛。无间口，我来助你了。出去！什么？我这回的登场怎么样？够气派吗？卑鄙的人类小子！你脑子好使，赶紧想想办法，怎么对付这只怪物。不是怪物，它有名字，叫蛆之王。我叫虫之王。它可以通过吃掉他人肉体，获取他人的真理。这么说，那些考生全都……这无视我呀，混蛋！蓬莱仙境不在，骄甚之气亦无。幻觉能力的真理，没错，出自梦溪丈人沈破。没想到，就连焦海也。焦海。这个真理的原主人临死的时候都还叫着要向你复仇。他说你害死了他的弟弟，他想掠夺我的力量去对付你。其实他心里清楚，杀害他弟弟的是犬之王，你只是没有余力保护他。可为了宣泄自己的无能，他还是恨上了你。你难道不觉得委屈吗？不觉得冤枉吗？是我答应了要保护他弟弟的，是我没完成承诺。哼，人类竟是些无可救药的生物。也罢，那我就用他的能力替他完成夙愿。在哪儿？出来！我懂了，处在明面上的是幻象，本体是处在隐身状态，不太恰当。海市蜃楼嘛，眼睛所看到的景象跟实际上的位置是不一致的。蠢笨的人类，这个真理还蛮好用的，对吗？小海的真理完全克制，看来只能用那个方法了。我接下来要燃尽余力，最好的结果是跟虫之王同归于尽，最坏的结果能让他短暂失去行动能力，你就趁那个时候逃走。好，没想到你宁愿同归于尽，也不问问我有没有对付他的计策。这份不求他人的大丈夫气魄，我认可了。等会儿，你有办法呀？那你不早说？你也没问啊。很简单，海市蜃楼虽然是光通过折射与反射呈现的身影，但身影依然是真实反映出本体动作的。什么玩意儿？你直接告诉我该怎么做，算我欠你个人情。好吧，简而概之，你得看他的眼睛。无论他如何行动，在攻击的时候，本尊的眼睛肯定会看向你的方位。你再依照身影的眼睛角度进行反推，那就是他藏身的地方。啊，眼睛的角度反推，我右边看，也就是说，本尊在我的左手边。一层花，中了。此是右边。这么多年，我从没想出破解焦海真理的好方法，你这小子却……哼，要是焦海活着，肯定要气死了。没用的，已经看穿了你的动作。我在哪里？为什么？难道他看的不是我，而是……不好，他这次袭击的是你。真听话，喊你来就来，跟小狗一样。恭迎我，灵药。过来吧，这是我为你建造的府邸。再见。就这么完了？不够热血是吗？看来无间口非常舍不得那条虫子啊，莫不是在博弈中互生情愫，由恨而暗？不对，
怎么没跳出获得积分的提示？事情还没解决。都是你害的，都是你害的！脏死了！一定要宰了你！放开他！你这臭恶的下人，是救我还是灭口啊？都是你害的！如果不是你，莲华帝国的防御就不会莫名其妙的消失。如果不是你，海市蜃楼也不可能被识破。吞噬你，我要让你体会到失去一切的绝望。你知道为什么你和伍佰交战的时候，我一直待在旁边不出手吗？难道他有后手？因为我怕我的插手会令你一不小心被伍佰杀死，让我应得的积分就此落空。你说什么？你这个蠢笨的人类，竟敢把我当做猎物！我吃了那么多人，难以接受自己是一条卑微弱小的可怜虫吗？现在轮到你被吃了，很尽力，分离。怪人统领已被全部消灭，城市守卫战正式结束，全体魔导师将在10分钟后脱离，请在安全区等待。唉，虫之王体内的1级魔晶石和其他掉落道具都被芬里尔吞了，可惜。检测到你持有的积分最高，获得奖励卫士的恩赐。卫士恩赐，佩戴者首次遭受致命攻击时，会进入10秒的无敌时间。怪人统领已经被消灭，接下来不会再源源不断的产生新的怪人了，只要撑过10分钟，就能安全离开。说的倒简单，有本事你来撑撑看。周哥，我快要顶不住了。这些废物，我不能被他们连累，我要去安全区。周哥，你不是说不会抛下我们吗？周哥，只有你能打败这些怪人。滚！周哥，我只是自保而已，活不下去是他们自己的问题。这种局面，谁来都救不了他们。这人去找死了！这人从安全区里冲出来。苏武，他难道想去救人？不可能的。第一论点，牛顿第一定律。发生什么事了？怪人怎么都不动了？什么？我完成了。干得好，苏大小姐。接下来就放心交给我们吧。拜托了，把你们的以太暂时借给我。当然没问题。大姐头。第一论点，阴阳谢礼，阳者生之本，阴者死之基。得其阳者生，得其阴者死。你们还在等什么？快跑啊！快去安全区！啊，得救了，终于活下来了。哎呦，我的妈呀！早知道不参加这个狗屁魔导师考试了，简直不是人待的地方。哎，快看，出成绩了！第20名吴有斌997分，第19名林峰1001分，第11名李华1111分。今年的分数这么高，前3名会有谁呢？肯定有周玉吧，他手搓火球巨猛。那是自然。嗨，得了吧！你们是没看见他最后怂的那个样？笑什么？等着看吧，我这次肯定。第4名周玉1380分。第4，你才第4呀！这下连魔道学院的边都摸不着了。嘿嘿，这怎么可能？我居然只排第4。看来陶虹宁不是第2就是第3。哎，那第1呢？还用说吗？第1名肯定是苏武啊，不可能有人超过牛顿定律。第3名唐虹宁1551分，第2名苏武5503分。什么？才第2？苏武第2，1503分才第2名，太离谱了吧？谁超过了他？对啊，后期只看到苏武刷分了，根本没有别人。第1名到底是谁啊？第1名周科。周科啊？周科5万分。什么？多少？5万，和苏武将近10倍的分差，这差距也太大了吧！
除了在一开始看到他占据榜首，后期都没见过他的名字呀，跟挂机了似的。作弊，他肯定是作弊了，不可能会有那么多的积分。对，有黑幕，我们抗议，取消作弊的考试成绩。这家伙保护同学时没出什么力，针对同学的时候倒是龙精虎猛。话说回来，作为当事人的你，就没什么表态吗？为什么要表态？闹吧，闹得越凶越好，最好将这件事传得沸沸扬扬，满城风雨。这就是我梦寐以求的主角待遇啊！被千夫所指，再狠狠打脸，让暴风雨来得更猛烈些吧。大小姐，你明明是同龄人中的天才，连你都才5500多分，那个男的到底是不是作弊？你觉得主考官会将作弊得来的分数公布出来吗？哼，走了。对哦，等等我，大小姐。周柯，安静！考场庄严，注意纪律。当你们沉溺在击败小喽啰怪人，为微薄的积分感到喜悦和满足的时候，看看周柯在干什么吧。这是什么？我去，他单杀的！周柯是人类吗？不可能，他怎么可能做到？周柯深谋远虑，思考到消灭怪人统领才能终结这场纷争，更是为此忍辱负重。不惜成绩暂时垫底，也要蛰伏着等待机会。无论是实力、心性还是大局观，你们都远远比不上他。榜首之位，实至名归。这家伙是在忍着恶心夸赞我吧？迫于维持考场纪律的责任，想方设法的为我辩解。身居高位，有时候也挺痛苦的。待会儿这家伙还得请我呢。请3名同学到领奖台领奖。苏鲁什么时候走的？恭喜二位脱颖而出，请问你们拿下如此优异的成绩，有什么感想？啊，我要上电视了！感谢学校对我的栽培，感谢父母对我的支持，还有我的姐姐、我的同学朋友、我的大爷婶婶、邻居家的小狗，还有……周柯同学，你是万众瞩目的第1名，请分享一下你的获奖感言吧。万积分获得者会分享什么真知灼见呢？我认为应该将通向领奖台的台阶改成电梯的，太长了，走得怪累人的，而且很老套。就是说，还有其他的获奖感言吗？哦，你是想知道我夺得第1名的过程？对，就是这个。嗨，早说呀！故事要从很久很久以前说起。从前有一个王国，里面居住着一位黑马王子和一位白雪公主。怎么都睡了？本童话作者现编的故事有这么无聊吗？周柯，我们又见面了。哎呀，好久不见，青木考官是想我了吗？你骗了我，你的真理到底是什么？待人要平等，你不也没把你那随地大小便的真理告诉我吗？他竟然察觉到了，看来周柯的确是通关鬼金阳之门的人。如果我坦诚相待，你会说出你的真理能力吗？看情况吧，如果你的真理只能作用于非生物，我会觉得惋惜；如果你的真理可以作用于生物或者生物的某个部位上面，我会祝你妻子幸福。简直是怪物，真想将银河系缩小扣到他脸上。各位主考官和获奖考生，请微笑着看向镜头。编辑没眼光啊！这可是我根据魔导师考试的真实事件改编。不过省专业奖学金发下来了，好像有50-60万，暂时不用担心生计。人生太无聊了，还是找点乐子吧。欢迎来到鬼金儿童房，不是上次那所敲门宾馆吗？你好。美女，大美女，得见此人，此生无憾啊！好险，差点就被你魅惑住了。不好意思，作为使用真理的代价，从我身上溢散出来的以太会不受控制的侵蚀旁人心智，你能不受影响，还蛮厉害的。所以，你是玩家，还是门的一部分？问得好，
我也想问你啊，忽然出现的宅女，怎么看怎么可疑。我叫文小小，是误入这里的玩家。我姓周，你可以叫我周先生，叫周科也行。我倒是自愿来找乐子的。爸比，妈咪，你们在干什么呀？没想到你这么年轻就有孩子了。你选择性失聪是吧？没听见他也喊你爸爸了。小朋友，这里是你家吗？为什么要喊姐姐和叔叔叫爸妈呀？自己是姐姐啊，差不多年纪的我却是叔叔嘛。呵呵，莫名其妙出现的小孩，这家伙还敢上去搭腔，小心被袭击。我先躲他身后。不是，你怎么从后面出来啊？没有，好重！妙啊！灵药的能力发挥不出来，我的真理正在被封印。我帮你。等等，看你干的好事！可恶，我的真理也被压制了，现在怎么办？没办法了，只能用那个。啥家庭啊？地级道具说没就没，有一种1秒钟花了10几万的败家感。爸比、妈咪，你们在变魔术吗？好厉害，可不可以教教悠悠呀？问题出在他身上。你问完他父母之后，恶灵就出现了。从见面开始，他就一直称呼我们为爸妈，这是一种另类的提示。你的意思是，我们要努力扮演好他的父母，否则就会出现恶灵？除此之外，应该还有其他线索。咦，全家福？这是在看上面，上面有什么？哇哦，爸比，你又变魔术了吗？不会吧，又来？我违反什么规则了？啊！悠悠，你的真理还能这样，也太好用了。现在是说这些的时候吗？这又是哪来的恶灵啊？答案应该就在这张全家福上。保护家庭整洁干净是家庭一份子的责任。原来如此。看来身处这间房子里就要承担一些责任。说起来，吊灯下面也有一张卡片，保护家人是家庭一份子的责任。刚刚我保护了佑佑，是不是我们只要履行家庭职责，就能获得新的卡片？很有可能，不过现在不到4点，我们应该干点什么呢？拼脚、蹦迪、摔跤，集体出去敲隔壁邻居的房门。你见过人类怎么生活吗？妈咪，我想上厕所。悠悠，妈咪在门口等你。莫名其妙进入这个房间，又莫名其妙与一个男人共同扮演这个小孩的父母，到底怎么才能出去呢？第一论点，罗烟之主。卡片。妈咪，我会自己上厕所啦。我们家佑佑真厉害。走吧，我们下楼去找爸爸。好。他去哪儿了？又有鬼怪要出来了吗？哟，回来了。1楼也有厕所？不仅有厕所，还有怪物和数学题，和这个玩意儿。共同学习进步是家庭一份子的责任，解决家人的困难是家庭一份子的责任。接下来要承担什么责任呢？你会做饭吗？来协助我。开饭了！哇，好香啊！其实
如果一直这样下去，好像也不错。保持清醒，别被门影响了心智。知道了。好险，我刚才竟然想沉溺在这种氛围中，还好有周柯在，他难道一点都没被影响吗？爸比妈咪，我困了。这么乖，一点也不像我。我小时候要是有他一半乖，幼儿园老师见到我就不会闻声色变，绕道逃走了。很值得骄傲吗？悠悠今天过得很幸福，真希望这样的日子能一直过下去。哼，悠悠乖，爸爸妈妈会陪着你的。喂，你一直跟着我干嘛？我们两个不用表演睡觉吧？你就不能正经一点吗？我在想，到底怎么才能离开这扇门？难道要清除掉这间屋子里所有的恶灵？你有没有想过，究竟谁才是我们该对付的敌人？你的意思是……悠悠，怎么回事？爸比妈咪，你们在干什么呀？时光倒流了，悠悠的卧室里肯定发生了什么，那就是时光倒流的原因。那我们这一次就一直陪在悠悠身边。妈咪，我困了。爸爸妈妈哄你睡觉，爸爸给你讲故事，好吗？好耶！我们现在这样还挺温馨呢。爸比，快给我讲故事吧。没想到你还有这种哄孩子的技能。很久很久以前，童话森林里居住着一个小红帽，她有一个幸福美满的大家庭，家里人都很疼爱她。小红帽每天开开心心的采花摘蘑菇，过着无忧无虑的日子。我听过，这是格林童话里的小红帽。跟格林童话可不一样哦。忽然有一天，小红帽采到了一株长着猩红眼睛的黑色蘑菇。那不会是《植物大战僵尸》里的毁灭菇吧？小红帽将疑似毁灭菇的黑色蘑菇吃了下去，因此获得了穿梭平行宇宙的超能力。哇！小红帽来到第一个平行宇宙，在这里，她成长在一个悲催的家庭，父母从她出生开始就不和谐，吵架打架常有，以至于最后严重到闹离婚。不过小红帽聪明伶俐，仅仅是通过几张卡片道具，就让父母重修于好。你讲的是？原来你已经知道了。为什么要拆穿呢？哪怕再多一天也好，哪怕让这份幸福再温存1秒钟也好。悠悠，那就再来一次吧。爸比妈咪，你们在干什么呀？你还想继续听小红帽的故事吗？你怎么不从头开始演？小红帽穿越到第2个平行宇宙，她这次要面对的难关是将要变成怪物的父母恢复原样。我要上厕所，我要吃饭。2号平行宇宙的父亲浑身长满邹黑的鬃毛，身形魁梧，脾气暴躁，最不喜欢别人弄脏他的东西，稍微有点噪音就会大发雷霆，每天下班回家都会发泄一通，把家里弄得一团糟。我不听！2号平行宇宙的母亲有8只形似虾蟹的眼睛，性格强势，不容违抗，对子女的掌控欲尤为强烈。母亲的眼球伸缩自如，无时无刻不在监视着小红帽，乃至上厕所和睡眠都规定了细分到秒的时间。小红帽在这个家庭生活的异常艰难，但她未曾想过放弃。在一次又一次勇气和智慧的讴歌后，她成功让凶恶的父母找回了爱。够了！你的故事让我恶心。我根本不是什么佑佑，在你们面前的是世间所有被抛弃、被虐待的孩童集合体，是不被爱的怨念之河。来吧，像之前每个来到这个房间的魔导师一样，有本事就来杀死我！你女儿终于到中二病的年纪了，可喜可贺，可喜可贺。谁还没那个时期呢？你待会儿说话注意点，
很容易会给孩子留下尴尬的童年阴影的。你们听不明白吗？我就是你们要消灭的恶灵。但在这个房子里，你就是我们的女儿。爱是家庭一份子的责任。还想继续听小红帽的故事吗？红顶小木屋内，来到第3个平行宇宙的小红帽正在质问着往竹篮里放入蛋糕和葡萄酒的妈妈。为什么我一定要被蓝外婆吃掉，然后被猎人叔叔救出来？哪有那么多为什么？因为小红帽就是这样的呀。只要有人讲故事，你就要重新过一次这样的生活。可是我已经厌倦了。有人讲故事了，你现在必须出门。大坏狼，你甘愿一次又一次死去吗？难道就不曾想过反抗？反抗？反抗什么？我被创造出来就是为了迎接这一个结局啊！反抗不就意味着否定自身存在的意义？又有人讲故事了，快，小红帽，快拿上竹篮去外婆家。妈妈，我不想再去外婆家了，我不想再当一个傀儡，重复墨守成规的生活。妈妈是过来人，只有这样才能获得幸福。不是的，森林深处的小鸟，小路上的鲜花，这个世界还有更多值得我去探索的东西。诞生的原因不代表人生的意义，意义是要穷尽一生去找寻的。我不是别人书写的千篇一律的角色，而是独一无二的我。从此以后，小红帽就不做小红帽了。悠悠，去寻找属于你的意义吧，希望你过得快乐一点。爸爸妈妈，他要消失了。同愿集合体已获得鬼钥匙，条件达成，是否接受晋升？恭喜你，你已晋升为鬼金阳之门的画事人之一，新官代号雨鬼。你已通关鬼金阳之门，获得物品悠悠的玩具植物大战僵尸卡片4。好像又多了个不得了的东西。感官提升，好像很美妙，不是很有用。这10点就全加在欲念上吧。如此一来，倘若有人在我背后开枪，我会在枪声传来之前意识到子弹的存在。当然，躲不躲得开是两说。你的快递！魔道学院的录取通知书，居然就这样平平无奇的寄来了。我还以为会有猫头鹰什么的来送信。啊，就不能写点有营养的信息吗？新生周科，请记住你的学号。这是什么真理啊？好恶心啊！接下来我会说出您的学号，请您务必牢记，并以此为凭登录本校的官网。真是新颖的保密方式，我都有点期待开学了。周科，好巧呀！你好，龙套女。你怎么这样？刚哥，你看那个男的是不是沈庄园？我之前在电视上看到过。去，用你的真理探探他的弱点。这样不太好吧？闭嘴，周子！我们这儿哪有你这个吊车尾说话的份儿？找到了，就是很奇怪，真理的结果显示，他的弱点是以太等级为逐心1段。1段？不可能，就连他都突破到逐心2段了。难道这个周科是走后门来的？要真是这样，那我岂不是可以踩着他立威？第1名被我打败的话，我不就成了第1名？魔道学院竞争激烈，名头越响，追随者越多，运用得当的话，说不定可以一飞冲天。小子，你就是那个省状元周科对吧？我要向你发起挑战。你的下一句话是不是你不接就是没胆量，是不如我，是惧怕我？对。那我问你，要是我不在乎名声，你怎么办？是灰溜溜的回去，还是硬要跟我打一架才行？两者与你都不占理，外界对你的评价更会变成没脑子的莽夫。那我该怎么做？没关系，我教你。看到他了没？我？你应该从他入手，先搭讪他，然后对他纠缠不休。如果届时作为同行人的我不帮忙，就会有舆论压力，迫使我出手管这事。到那时，你再顺理成章的跟我提出约战，这就显得合理不做作，我也没有借口拒绝。你说的对，好有道理。美女。
郑哥，郑哥，热热身嘛，毕竟想要迈进校门，挑战还挺多的。想进校门，先过我这关。我叫谢峰，你们就不用告诉我名字了，我只对强者的名字感兴趣。在你们来之前，我已经教训了不少自以为是的强者，谁想当下一个？瞧瞧，这才是约战的教科书版本。他这样肆意妄为，学院没有人管吗？当然，魔道学院实行的是英才教育，为了培育学生，可谓是无所不用其极，哪怕期间发生少量的牺牲。怎么，没有一个有种的吗？小生不才，先来打个头阵吧。哪来的古风小生？他叫夏桑松，竹心7段，是九江省的榜首，实力不俗。这个大块头要惨喽！夏桑松连闭月无之门的最终 BOSS 都能击败，打的还不是跟玩一样？活该！谁让他那么嚣张？请多指教。没有指教，只有尖叫和惨叫。尖叫是给我的，惨叫是你的。现在说这话，为时过早了些吧？第一论点，穷奢极欲的百合王冠，他那时候还太年轻，不知道所有命运馈赠的礼物都已在暗中标好了价格。居然是断头王后！什么？跟我说说。断头王后即是玛丽安托瓦内特，某种意义上，她也称得上是一位天才，花钱上的天才。她以一己之力败光了国家财库，被人民推上断头台，落得个摸不着头脑的下场。去吧，玛丽，来吧，让我看看你是怎么狼狈逃窜的。什么？重拳！玛丽居然只用普通的拳头击败了夏桑松的真理，胜负已分了。你的拳怎么会这么硬？你没听说过这样一句话吗？我们总会遍体鳞伤，但到后来，那些受伤的地方也会变成我们最强壮的地方。老人与海，原来他的真理是这个。一群孬种，既然没人主动，那我就自己来。就你了。干嘛？看你不爽。你是强者吗？怎么会呢？我可是当之无愧的弱者。放屁！弱者都是那样的。别选我，别选我，别选我！开学第一天，大家以何为贵啊？给这小子点教训！教训！什么？竟然如此轻易的躲开我的攻击，去，人这样！谢峰吃瘪了。这个人不是周柯吗？终于啊！你真要我出手？我不服！你们怎么变大了？是你变小了。我说门口怎么那么吵，原来又是你在闹事。那应该是学院的老师吧？居然一下子就摆平了谢峰，好厉害！开学第一天就闹成这样，罚你关禁闭。老东西，你想弄死我吗？我这是救你，不然我就放任你跟他打架了。好久不见，青木老师。最好永远不见。下面我念到名字的站到一起，我会告诉你们宿舍的门牌号和开锁密码。嗨，我叫朱子恩，很高兴认识你。有多高兴啊？笑一个给我看看。看起来也没多高兴嘛。魔道学院的宿舍条件实在是，油水肯定是流进学院高层的腰包里了。慎言，终于来伴了，快进快进！蓬门今始为君开，这2天一个人喝酒可闷死我了。这些都是你喝的？你是学生？我是啊。对了，与君初相识，我还没跟你们自我介绍一番呢。我姓什么来着？哎，我又叫什么名字来着？青山不识我姓字，我亦不识青山名。算了，不重要。胡明兄，好诗，好雅。破旧的宿舍，酒鬼和乐子人，我到底还能不能安稳混到毕业啊？对了，说到这个宿舍，
你们没有收到通知吗？什么？对学院宿舍分配不满意的学生，可参加宿舍晋级赛，获胜者将获得移居 A 级宿舍的资格。哼，果然有这一出。看来我们这间只是 D 级喽。想要住好的，就凭实力去争取。在魔道学院，菜是原罪。你们两个不会想报名吧？其实这个宿舍收拾收拾还能住。我已经报完了，报名者可免费领取1打啤酒，你喝的就是。啊，不要啊！哥们儿，别难过了，我想起来一件很重要的事。什么？难道是可以退出报名？应是天仙狂醉，乱把白云揉碎。我的名字叫天白。滚呐！魔道学院实力至上，在各种试炼中偶有牺牲不足为奇。不如说，能平安度过才是运气。这什么情况？荒野求生啊！欢迎来到易水鱼之门。完蛋了！早知道是这么个类型，我们就事先带点食物进来。出师未捷身先死，助凶的方法应该是行不通的。我随身携带的应急酒自动消失了。重中之重是淡水和食物，在茫茫大海上，普通人很难获取食物和淡水。不过我们是魔导师，抓1-2条鱼应该不成问题。问题是我们不知道要在海面漂流多长时间，要是长达3-4个月的话，那就麻烦了。没有蔬菜和水果，无法摄入维生素 C， 我们会患上坏血病。你们有什么别的建议或者方案吗？大家好，我是世界上最伟大的生存专家周尔克里尔斯，这位是我的搭档摄影师。正如大家所见，我们正漂泊在一片大海之上，我们没有带任何工具，却要在这里生活。你们在搞什么喂？为什么身处如此危险的境地，你们却一点紧迫感都没有？心态好也得有个度啊！来了。塑料、木板、棕榈叶，简直是雪中送炭呐！你早就知道会有东西飘来？大差不差吧。进入碧水域之门的每个宿舍队伍，应该都和我们的处境一样，而门势必不会一开始就设计出一个必死的局面。有了这些，我们至少可以制造蒸馏器，有水喝了。不过还需要生火，难道要钻木取火吗？我来生火吧。哇，想不到你年纪轻轻就有了30年大魔法师的功力。你的真理是控制气体？别藏私嘛，现在我们都是一条船上的人了。好吧，的确，我控制了氧气和氢气，聚集大量的氧气，增加燃烧物与氧气的接触面积，降低燃点，再用极少量的氢气令火星发生爆燃，扩大火势。原来如此。我不认为1级难度的门会只让我们待在木筏上求生，所以我会坦诚相待。是啊，我们得团结一致，还不知道这片海域上将会发生什么呢。兄弟们，我回来了！就说跟着我有肉吃吧。毕竟我的真理是海房主，这次传送到海上是完全到了我的舒适区了。人呢？喂，你们人呢？跑哪里去了？这是什么东西？别过来！有了，天天吃鱼，我都想吐。周克，你有找到什么线索吗？一点点吧。童话故事渔夫和金鱼，这就是你所谓的找线索？哦，是另一面，你拿反了。你怎么先吃上了？我看看啊。这是什么意思？前后左右4个方向，木筏的边沿分别刻着其中一段。就几个数字，没有其他的了？这让人怎么破解？挺简单的呀，我们马上就不用在海上漂泊了。
最大数为21，最小数大于0，一样是6个字母的顺序来逐个匹配，分别可以得到 b、前、杠、随4个拼音，其中没有 i u v 的开头，并没有出现 fv、gay 等无意义的拼合，再加上那些数字本身就是用中文描述的，这相当于一个引导我们向拼音思考的小提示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到底是水缸铅笔，碧缸潜水，还是水浅碧缸呢？这是人话吗？木筏四边各有一个字。你有没有查看过木筏底部？我也是这么想的，所以我想着把鱼吃完就下去看看。把鱼吃完？畜生啊！13、1、14、7 W A N G， 往前往碧水港？不对啊，如果是地址的话，前往2个字根本就是多余，直接标注碧水港就行了。除非17、91、14和23、1、14、7，并不是代表前往2个字的拼音，或许是经纬度。经度17.9114，纬度23.1147，就是碧水港的坐标。我记得我下去应该不到10分钟，这么快就天黑了吗？游泳的小帅哥，可以劳烦你先上船吗？不是，凭什么呀？你充钱了？林玉，那个男人就是你要找的吗？你眼光真差。乐言，无心与如胡闹，速速将他们绑上来。是，我可真是劳碌。等等，妈爷，你先停手，事情没那么简单。哎呦喂，这不是我们的老熟人令狐女侠吗？哦，熟人吗？心理阴影还差不多。这艘船是真理凝聚的，按理来说，我们同为进入门的魔导师。起始点应该是公平的，不可能存在条件悬殊的差别。这种真理应该是没办法作用于正面作战，3对3主动出击比较划算。世界上最遥远的距离是飞鸟与鱼的距离。切，被抢先一步了。喂，别这么暴力吧！这个5是什么意思啊？预言我未来会有5个肤白貌美的妻子？你干脆说有5打后宫得了。别动！当你们头顶的数字变成0，就会进入1个小时的禁锢期，变成连话都说不了的木头人呢。人我先带走了，剩下2个在这罚站吧。不是问如，觉醒的真理是否为谪仙人的李太白姬？有酒吗？竟向敌人讨酒，如之荣誉呢？如之自尊呢？荣誉？那是什么？能换几壶酒，又能买几碟花生？为什么你这种人能觉醒李太白姬，而我却……哎，你跟男人打情骂俏就算了，不要连累我们。乐言姐，我感觉到这里波动，有人进船了。难道是竹筏上的2个人？但怎么可能？我的禁锢真理明明还在奏效。对那个恶棍来说，没什么不可能的。我早说了事情不简单，现在也只能跟他们对上了。你们去吧。5
要与此人决斗。这艘船是豆腐渣工程啊！我好端端在甲板上走着走着，就踩出一个坑了。哦，原来是被发现了。把我扔进厨房什么意思啊？难不成是要和我进行一场美食争霸赛？高端的食材往往只需要用最简单的烹饪方式。厉害呀！躲子弹我见过不少，拿剑挡子弹我还是第一次见。是你孤陋寡闻了，《刀剑神域》没看过吗？死士呢？叽里咕噜说什么呢？我说，女士，你的餐点马上就好，请稍加等待。暂时还不饿。哼，你破解了我的真理。泰戈尔的飞鸟集很美，但用处不大。我本想让你领会短诗的美感，不过你似乎不太乐意。你的自由就是我的自由。自带追踪效果呀！在精疲力尽之前，要好好享受哦，小帅哥。勾引我，明耀，居然还是个专克羚羊的修复系真理，真是棘手啊！幸好我有先见之明。姐姐，你要不要听听我的福寿螺姑娘的童话故事啊？那是什么呀？你的临终遗言吗？每次见到福寿螺姑娘前，我都会有一些先兆，比如说头晕、胸闷、恶心、呕吐等等。我想你现在差不多也该有相同的症状了吧？怎么会？你对我做了什么？反正只要解决你就好了。是煤气，哼！我打开了煤气。什么？你不会以为我刚刚真要做饭吧？温馨提示，不要在厨房打枪哦，煤气泄漏浓度过高会引起爆炸，到时候你就真的能见到福寿螺姑娘了。不知道朱子恩怎么样了？有没有被做成烤乳猪？口头，这里是哪里？这里是游轮底部，最靠近海水的地方。谢谢。你很腼腆啊，看起来也不像恶人。确定是跟周克他们一伙的？跟他们一伙就是恶人吗？看起来像个废物。我们的游轮经过一个岛屿，那里有传送门，可以返回现实世界。我有权私自决定放你从那里离开。你走不走？我当然想要快点回到安全温暖的学院宿舍。本来我就不想参加什么滚地水雨之门，可是我要战斗。好吧，不要怪我没劝你。木头是豪村，有立业捉人。这是干嘛呢？是朗诵比赛？这就是使用文学性真理的场面吗？要来这么多人？立乎一何怒，复提一何苦。烹羊宰牛且为乐，会须一饮300杯。别邀请到我呀！一男负书志，二男心战死。君不见，高堂明镜悲白发。朝如青丝暮成雪，人生得意须尽欢。莫使金樽空对月，天生我材必有用，千金散尽还复来。你，
不好，这一招乃失而复得，刚刚所有使用过的招式，我会重来一遍。君不见，黄河之水天上来，奔流到海无复回。我就说有一种不祥的预感。兄弟，救个急哈！好巧啊，大家的命挺硬啊。这附近就这一个落脚的地方。也是啊，大哥，你在这漂多久了？周柯，你觉不觉得他有点古怪？怎么臭臭的？胡须兄，他这么说你忍得了？我是你的话，立马就用又长又性感的大胡须把他捆起来。